这是你最后的机会，一旦做出选择，再无回头之路。选择蓝厂，你就当从未钻研过配置，从此价格涨跌、性能高低与你无关。选择红厂，继续钻研市场表现，我带你看看里面的水有多深。记住，我只想让你省省心。你以为我不知道叉三 G 打游戏帧数高？拿来吧你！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剑哥。那 AMD 的叉三 G CPU 在今年的市场上可谓是游戏领域的香饽饽了。是不少游戏用户的第一选择，但是很多人在装机的时候，在内存的选择上会犯了难，有没有必要去加点上6000C28的内存呢？还说6000C30甚至是6000C36的内存就够用了？这期视频呢，我们就来测试一下，那到底这些 AMD 的 CPU 搭配内存应该怎么选？按照惯例呢，我们来介绍一下测试配置啊。我们使用的内存是来自金士顿的 Fairy Beast 的超级野兽系列6000C30，海力士 A 代的64G 套条啊，分别将时序设置为6000C28、6000C30、6000C36以及6400C28。来看一下不同的内存频率与时序呢，究竟会对游戏的帧数有多少影响？另外呢，还包含了一组8000C40的内存条的对照组，来测试对比一下异步高频内存对于 AMD 的X3D CPU 的提升是如何的。CPU 呢，我们使用的是 R9 9950X3D，关掉了一个 SSD 来模拟9800X3D。那既然是测试内存呢，我们统一将游戏的设置分别为 1080p 分辨率加上中画质。测试 CPU 呢，一般都是使用 1080p 啊，因为 4K 分辨率的游戏帧数的瓶颈主要会在显卡上，这样大家就测不出来区别了。测试平台的别的配置我们就放这里，那感兴趣的观众可以暂停查看。那这里使用了一对来自金士顿的 Fairy Beast 的超级野兽啊，纯黑的马甲，在外观上来看呢是科技感十足。马甲的顶部呢设计了散热挖孔，在右侧显明了内存型号为 DDR5，内存的一侧为金士顿的 Fairy 的 logo， 线条硬朗的 Fairy 字样呢具有浓郁的未来气息。右侧的 Beast 的字样呢，代表了超级野兽的这个产品系列。外观整体风格啊是非常的硬派的啊。测试使用的电源依然是我们的老朋友海运的 Focus GX1000V4 白色，10年质保，就搭配5080、5090都是可以的。在将接头统一改成为白色之后呢，其实对于纯白主机的搭配呢是非常友好的。那恰逢9月份是海运的50周年啊，海运也有一些小礼品，直接在店里购买过海运的产品或者说整机的小伙伴呢，就可以随便购买一个别的产品啊，我们可以附赠给你。那接下来进入测试区呢，首先来看一下网游呢。众所周知啊，《绝地求生》这款游戏呢，对于内存的参数是非常敏感的。DDR4 时代呢，4266的内存啊，就在这个游戏上能体现的比较强的优势。以往在英特尔平台上呢，提升内存频率对这个游戏的帧数会出现很明显的影响。那么在 AMD 的 X3D 平台上呢，压缩了时序能否得到类似的效果呢？啊，从结果上来看，6400C28以424的平均帧是领跑全场啊，不过和6000C30的帧数差距不大，仅提升了2帧，还不到0.5%。在400帧的基础上呢，基本就可以归结为测试误差了。而我们这套6000C28的参数呢，甚至还没有战胜 XPU 的6000C30。看来官方的6000C30对于游戏来说啊，已经非常够用了。而6000C36呢，观战的全程平均帧数为399帧，low 帧178帧啊，自然是打不过 C28 和 C30 的。接下来是 CSR 呢，我们使用了社区的创意工坊 IPS Benchmark， 这款游戏对于内存就没有吃鸡这个神奇游戏来的敏感了。6000C30以706帧的成绩啊，领跑全场。6000C28呢，则是以694帧的成绩位居第二位，第三则是6000C28的690帧。而在 low 帧方面呢，C30的 low 帧比 C28的 low 帧啊，则要稍微强一些。而8000C40则是以687帧的成绩垫底啊。话虽如此呢，最高的6000C30和最低的8000C40的帧数，表面上看足有20多帧，但是差距折算成百分比呢，也仅有3%。实际游戏时呢是很难感受得到的，几组别的 low 帧的差距也不是很大，那实际游戏表现呢都是非常流畅的水平。然后呢是这次重新加入的测试游戏《永劫无间》，那这款游戏它没有一个可以稳定复现的 benchmark， 那我们就选择在训练场呢去打空一窝蜂和喷火筒的耐久度，再维修，那重复3轮。在这个游戏里啊，只能说几个内存参数是没有任何区别的。6000C28比其余两个内存参数的平均仅略低了1帧，折算为百分比呢，也仅落后0.2%，完全可以归结为测试误差。6400C28呢，也是仅仅领先其余组别最高仅3帧。
各个组别的 low 帧的差距呢同样不是很大，那看来在这个游戏中使用 X3G CPU 时候呢，内存的参数真的没有特别重要啊。接下来这三个游戏啊，首先是古墓丽佳影，这个游戏据说是在提升内存频率之后呢是有一定的帧度提升的啊，不过从我们的数据来看呢是基本没有区别的，6400C18的帧数全场最高，但是领先幅度也极小，相比于最低的6400C36呢也只领先了5帧。6400C30和6400C18的帧数是完全一致的， low 帧呢则是6400C28小幅领先了一帧，8000C40也只是落后3帧，各个组别的帧数差距啊都非常小。然后是赛博朋克2077啊，这个游戏即使在我们设置的 1080p 分辨率下呢，对于显卡压力都是很高的，所以说在帧上呢也没有出现明显的区别。6400C28组以238帧的成绩啊领先全场，不过相比6000C36呢也仅提升了3帧，相比于6000C30呢也仅提升了4帧啊，幅度还不到2%，基本可以归结为误差。至于几个选手的 low 帧呢都是非常一致的，160帧出头，总体的系列表现并没有什么本质的区别。那我们注意到有别的博主在使用了同款内存呢，在6400C28 6000C30两个参数下呢，那测试 CSR 呢会有10%的差距啊，咱也很好奇啊，发现对方使用的是 9700X， 那和我们使用的 9800X3D 呢是不一样的啊，于是又拿了一个 9700X 来复现一下，同时呢另加了一组 6000C36 的组别。那实测下来呢，在各个游戏中呢都出现了一定的性能差距，但是呢也没有 10%， 6400C28 与 6000C30 的最大差距呢出现在绝地求生啊也仅 7%， CSR 的帧数差距也只有 5% 啊，在古墓丽影中的提升呢同样只有 5%， 而 6000C36 相比6000C30 的差距呢则不算是很大。low 帧方面呢6400会更高，但是6000组别的 low 帧呢也非常流畅。这一组的加测确实是观察到了帧数的差距，但是并没能完全还原对面的测试结果啊。当然说每个人的测试方法并不相同，很多结果的话它只有一个数据或者表格，那确实我们也不清楚别人是怎么测试的，而且人家使用是5090，那本频道是小本经营，确实模仿不了，我们的结果也是仅供参考。那我们游戏的具体的录像呢放在了游戏录像测试这个小号里面，对于具体的画质设置和具体的录像结果感兴趣的可以去看一看。最后来总结一下吧，对于 9800X3D 或者 9950X3D 这样的 CPU 来说呢，加减上 6000C28 的内存意义啊确实不大，但对于内存敏感的游戏上来说呢，比如像吃鸡啊 CSR 呢确实能获得非常少量的提升，但是实际游戏啊并不能体会得到。那就算是游戏体验直接挂钩的1%low帧呢也不会有很大的区别，所以说6000C30的内存已经足够了。那在使用非 X3D 的 CPU 去搭配一些顶级显卡呢，那手动对于内存进行超频并且分辨率还被限定在 1080p 时呢，那它有可能会去出现比较大的差距。那如果观众朋友们最近需要装机，那就可以考虑一下这对来自金士顿的超级野兽 6000C30 32G 的内存，它采用了海力士的 A 代颗粒，稍微改价设置就可以当 C28 去用，那在价格容量性能方面呢达成一个比较好的平衡。金士顿这样的国际大厂，那肯定价格会比国产的品牌略贵一点，但是他们对于三大板厂的内存兼容性列表更新呢都是比较全的啊，兼容性方面就不必担心。那这款金士顿超级野兽的32G 乘号 A 代版本的内存啊，某东的自营价格最近看略贵，但是它的实际购买价格其实还是很不错的，所以说我们目前店铺的装机对于非 RGB 灯条的32G 乘号内存啊，都会选择金士顿这个型号。那对于最近想要装 AMD 的 CPU， 那同时想要兼顾一定的生产力，对容量有刚需的用户来说呢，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那今天节目到这里，不知道你如何看待金士顿的这款超级野兽32G 乘号海力士 A 代版本呢？欢迎留言弹幕与我们交流。有观众别忘了点个小铃铛和点个赞，因为我们是全职 YouTube， 你们点赞都非常重要。如果想了解更多电脑资讯的话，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“传光 CLK”。如果想购买电脑的话，可以我们淘宝店铺“传光公司数码”。这场课我见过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